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您光临众品味频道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杯清凉解暑的柠檬薄荷汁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赞、转发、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别忘了打开旁边的小铃铛哟。这是院子里的薄荷，我们摘一些嫩叶。大家看，这是两种薄荷。留兰香会在叶子的基部长出新的枝杈，而胡椒薄荷则不是这样。胡椒薄荷的茎是紫色的，留兰香的茎是绿色的，它们的茎都是方形。胡椒薄荷的叶子两面都比较光滑，留兰香的叶子则比较粗糙。留兰香叶子的叶脉比较明显，尤其是在背面。它们主要的区别是胡椒薄荷的薄荷含量达 40%， 而留兰香的薄荷含量仅有 0.5%， 所以胡椒薄荷的薄荷味更强烈。因为柠檬不削皮，所以先把柠檬洗干净，然后再把薄荷洗干净。柠檬洗干净了，把它切成片儿，然后去掉里面的籽儿。我们用的这个大柠檬重量大约230克。放到果汁机里，加入薄荷叶，重量大约8克。喜欢薄荷味重一些，可以多加几片。再加2杯矿泉水，再加几块冰，根据个人喜好可多可少。加2大勺有机蜂蜜。如果想甜味重一些，就多加一点。下面打开开关，用高速把它打碎。柠檬皮和薄荷对健康很有益处，同时也具有很多药用功效，大家很容易得到这方面的资讯，我们这里就不多说了。可以多打一会儿，打得更细腻一些。打好了，我们把它过滤一下，这样喝起来口感更好。淡绿色的柠檬薄荷汁做好了，在这炎热的夏天，喝上一杯这样酸甜可口、清香凉爽的薄荷柠檬汁，好痛快哦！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